选股神射手，筹码不离手。大家好，我是神准赢家杨少凯。今天是礼拜五，明天就是选举了啊。选后的行情怎么走？好，我相信我也告诉大家了哈。那行情怎么看呢、啊？我永远跟你讲的是未来哈。那我们先简单聊一下大盘了哈。这是这一波起涨，我告诉你的电子假跌破啊，这是。当时我说的修正在本周结束，这个叫时间波哦，时间波隔天开始拉出一根大长红，我说选举行情正式启动哦，那选举行情启动到明天要选举的嘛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个行情也像我讲的，走到17900多哦，拉回哦，拉回就是说重点是这结束了没有哦，我比较倾向什么？我比较倾向这一波行情是比较结束了。那当然各位有时候你会觉得说啊，指数要跌，那是不是股票都不能买？我觉得说任何事情啊都有一体两面，如果指数拉回的话表示什么？表示下一波它会有新的机会，这是第一点。那当然指数拉回会有指数拉回的一个风险，那你只要避开怎么样？避开会下跌的风险，去找会逆势上涨。因为今年它是一个多头行情的延续哦。好，今年是延续去年的行情哦。好，整个年度我们这么说吧，整个年度的高点啊，整个年度的高点不会是这里。好，这里不会是年度的高点，所以说今年一定有更高。所以我们只要确定说。假设选后会拉回的话，它是一个多头的技术修正，还是市场走空了，像前年走空了？好，那如果说像前年走空了，当然不能买股票啊，对不对？好，像这种走势你就不能买股票。好，那像这种拉回或者是这种拉回，这个都是可以会出现什么？会出现新的机会，这种叫做多头的技术修正，就是我刚刚告诉各位的。有时候你看起来在跌。它其实它就是在一个技术线的修正，后面要上涨，是不是？这是不是在这个地方？好，所以啊，今年的跌，好，都是一个技术性的一个修正，各位你不用担心。那每次的修正完之后，都会有怎么样？都会有新的机会。那新的机会会在哪里出现？好，这个是比较重要的。好，那当然，明天选举完之后，下个礼拜谁当选就知道了嘛。好，那不管是谁当选，他会不会改变这个多头趋势？我认为是不会的。好，所以各位你不用去担心说啊，谁当选了，哪一党当选了就没行情，不会有这种问题。好，因为以整个台湾的电子产业来讲的话，今年有很多的转机的机会。好，那大盘我认为短期的高点在这里啦，那这个我都是讲过，昨天我们讲到这里嘛，对不对？哦，那昨天谈起来你认为要上去吗？我认为我说过昨天谈起来是这里，我画在这里比较清楚了。哦，昨天谈起来它是走这一段。哦，啊，选货我认为会这样子下去。哦，那我说过了，哦，只要礼拜二的高点它没有去突破，我这种画法走势都是确立的。好，那我们屏幕下方啊有 QR code。好，哦，我的节目啊你现在看到的是什么？哦，1:30。好，那我们还有重播两个重播时段，那每天的时间有限，然后呢这个YouTube 啊，好，我还有录制一个 YouTube 的频道帮你解决你的问题，好，包括你手中持股你不知道到底该怎么看的，好，你想有兴趣的，好，可以来订阅这个 YouTube 的频道收看我盘后的。好，那加赖啊，加赖有什么好处啊，好，等一下我给你看。好，那以这两天来看的话，那会不会下去？很简单，那这两天为什么行情能撑在这里？当然怎么样，跟电子指数有关系。好，整个电子指数它是没有跌破这个我之前跟你们讲的支撑。好，所以选后会不会往下跌？你先看这个支撑就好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电子日线。好，它相对怎么样？它相对大盘就强了。啊，相对大盘，但是今天也是收黑了。那下个礼拜如果直接灌破这个低点，哦，行情就会像我讲的，哦，接下来就是往下修正，啊，我刚讲过了，啊，要跌不会，不用担心，还是会有新的机会。好，那我们回到我们刚刚讲的重点，哦，我说那你加赖有什么好处啊？来，各位，我让你看一下，哦，第一个，哦，每天今天早上9:03，我会把当天的关。
看盘的压力，因为现在只要看压力，因为现在修正看压力，还有一个关键压力在这里。好，那这个怎么看呢？很简单，我的手机打开，我的频道打开，来，各位，我让你看看有什么东西。来，右上角这个你点开，这个就右上角，我们讲的右上角，右上角这个位置，点开。那今天的贴文在这里，这礼拜五，我们刚刚说的在这里，在这里，这个里面有内容很多了，联准会怎么样怎么样，这个我们就简单看过就好了。这个有，那你看到关键支撑压力都在这里，早上9:03。好，再来我们看看有什么，来，富士达，蓝天，这个都是之前的，我再挖挖给你看，兆力有没有，富士达，这个都是之前的，这十二月份哦，我不是涨上来才告诉你富士达，各位，富士达不是说哦，今天富士达这个月涨上来，我跟你讲富士达，是不是？不是哦。你看哦，这十二月份就有了哦。你看日期，这十二月份嘛，这不是十二月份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再来看新鼎6695，新鼎，这个都是上个月的哦。那我问你，这些资讯对你有没有帮助？有啦哈，那这不是诈骗集团哦。除了这里之外的都是诈骗集团，所以说啊，我说你扫描 QR code 基本上加入我们的群组，这些类似的资讯啊，我们都会放在里面，跟大家分享。好，那选后有什么样的机会啊？我昨天跟各位讲过了 ，WiFi 7的相关题材可以留，我不是告诉你联发科，联发科要时间整理，这个我就不浪费时间讲了。从开红盘第一天我就告诉各位，联发科要拉回来整理了。不是说啊，等到联发科下来，就是说，行情啊，股票会不会涨，我瞄一眼就知道了啦。啊，股票要整理，大家会，这个叫什么？我们讲，投资市场所有机会就会有危机。啊，我认为怎么样？我认为一个好的老师，他不是每天告诉你什么股票可以买，什么股票可以买。我认为说，我们在这个市场，当有机会的时候，我们要怎么样？我们要去把握。但是有风险，你要不要避开？有风险，你要去把它避开嘛？这个所谓的趋吉避凶嘛，这个是一个好的老师必须去做到的最基本的。我就是在做这个事情，在保护你们的资产。有机会赚钱的时候，我带你们赚，对不对？好，当市场有风险的时候，该避开的风险，你还是要避开啊。好，像前年的行情，我打个比方啊。如果像这种大跌的行情看不出来，你避不开啊，这个是联发科，抱歉。像这种行情，如果你没有避开的话，你哪有钱去买这一段的行情？是不是？那这个行情，全台湾也是只有我事先预告啊，好，事先划线给大盘走啊，这是去前年的嘛，这个就是长线。你说全台湾有谁可以去规划长线的大格局？这全年的嘛，这去年的一月份嘛。往下就往上，往上就往上啊，对不对？这今年的去年的一月三号往上2000点，哪一个老师，全台湾哪一个老师能像我做到这样子，把行情未来的走势规划给你看？为什么我行？因为我有人家看不懂的时候，我看得懂哦，不管是指数也好，股票也好。好，那折叠手机今天还在涨。好，那我们不是说涨上来才跟各位讲，是不是？我们是从整个产业面，好，去告诉各位，好，为什么折叠手机可以留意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从整个产业面去挑股票，然后再从什么？从技术面去找机会，好，这个就是大方向，哦，产业的方向在哪里？那再来搭配技术面，你才能怎么样？才能找到标股，好，然后才能找到好股票。那找到好股票，你还要怎么样？还要抱得住，还要赚得到。如果一档股票去涨一倍、两倍、三倍，如果你只赚10%，那是不是很可惜？好，我们要跟各位把握的，我说过的，今年啊的倍数的股票，其实会怎么样？会比去年还多。那今年目前为止啊，我找出来倍数的股票啊，到现在三档。好，那我说过的怎么去找？好，这个是我30年总结的经验，叫右侧交易。
底部形态选股法，右侧交易就是拉回拉回拉回支撑买，底部形态，这个都是富士达基本面，我们就不讲，我说过了，这个内容很多，那我会放在哪里？放在 LINE 的右上角，啊，你要不要扫 LINE？ 你扫 LINE， 你想知道这些相关的基本面的那个扫 LINE， 扫 LINE 就有了，屏幕右下角，手机拿起来扫，然后点击我刚说的地方，这个就是底部形态，这个是不是都是拉回买？我很少在带我们会员去追股票，因为你好的股票你也不用追啦，它一定会有拉回给你买，一定的啦，是不是？那会涨到哪？这个都是拉回，都是拉回，这个会涨到哪里？清清楚楚的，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这个底部形态最少会涨到哪里，合理会涨到哪里？那昨天是不是来到490？对不对？今天盘中继续冲高，最高来到500，那500之后呢？下一个就是合理目标，合理目标。那昨天来到490以上，我们是说，是不是写得很清楚？来到490，你少的张数少的你可以全走，张数多的你减码一半，另外一半设停利。什么叫停利？你再差都小赚少赚一点，但是你还是赚。啊，如果继续来呢？继续来就下一个这个合理目标嘛，就像当初的广达一样嘛，最小涨幅来到合理涨幅282、285，到8月二十四号那一天，在这里，这个过去跟我去年跟我做广达的赚了3倍多，从这里开始一路拉回加码，拉回加码，到这一天。从这里为什么这里敢加码？这里敢报，这里报得住，包含这里打下来都报得住，这里还加码，因为我们知道会涨到哪里。这是跟我做股票跟别人做股票的不一样的地方，而且我不止一档股票涨到波段目标。光明124块，从60几块就告诉说会来到124，那你去看一下光明，目前最高多少？光明是6188。126，这个高点是多少？对，126，我们也是从60几块，7月份60几块。那今年这样子的机会还有啊？我说过啦，这个今年这个这一顶一档一档来啦，新顶来到合理涨幅啦，这个都不建议的啊。富士达还有后面还有，但是我也不会建议你啊。那我们讲真的啊，如果从12月不到一个月的时间，30几%好不好赚？可以的啦，我们有每天涨停板啦，我如果有股票，我股票真的涨停，那就是真的，不会是假的。我不会每天拿一档股，拿那些涨停板的股票骗你啊。因为我相信人在看天，人在做天在看，我不会去做那种事情。那这个都是过去，只要30%以上，我们去统计起来的，那大概20几档，那20几档平均一个月就2档嘛，那今年开始，今年开始我们就说，我们就从富士达开始起算就好了，那从富士达开始起算，富士达这个30%都是基本的，会有倍数的，你相信我，今年机会很多，到现在我已经找出来3档了，那。每次3成，你100万就能滚成10亿啊，27次，300万就是30亿，5成17次就够了，1倍10次就够了，100万就是10亿。好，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复利的模式，就是巴菲特的模式。巴菲特的钱怎么赚来的？价值投资。什么叫做价值投资？找到对的产业，然后对的股票，长线持有，去赚到大钱。钱是这么滚出来的，不是每天涨停板，巴菲特都不可能每天有涨停板的股票，你认为其他人可以吗？我也没办法啊，但是我可以找到什么？我可以找到真正让你波段大赚的股票啊，那波段会大赚的股票会有几种？第一个，它的产业一定有未来性；第二个，它的股价低估，这是一种。好，那另外一种像去年的广达，那个就是一个看一个产业的未来性 ，AI 的整个产业的未来性。AI 当然是刚开始而已，不会是结束。那另外一个是什么？另外一个就是转机，整个产业因为
它转机，转机的股票通常也会大飙特飙，哦，就是说它最坏的情况过去了，哦，那开始有出现新的转机的机会，哦，今年很多搭上那个 AI 转机的机会的股票其实非常多很多，哦，那这样子的机会都有，哦，那像这一档就是属于我们找到的第一档倍数的股票，我说过的这第一档有主力进货啊，第一档主力有进货怎么判断，哦，你有兴趣再来上我们的课，啊，再来这一档也是，哦，这个都是本益比不到十倍的，哦，像这个也是啊，如果来看的话现在本益比不到十倍啊，那如果有获利，这个都是有获利 哦， 哦，那有获利本益比又不到十倍，你去想股价会不会大飙，而且这个都不是去追，它是拉回来回测，哦，回测完之后有机会大涨的股票，哦，这个是什么，这档股票我认为 这一档是倍数，这一档也是倍数，哦，那像这样子倍数的机会你要不要去把握，我不能强迫你啦，因为那是你的选择啦，哦，但是我只能告诉你，你只要相信我，该赚的一毛钱都不会少，哦，那除了这个富士达的机会之外，这个也是啊，富士达会涨，这个也会涨啊，对不对？我说过这个 还有机会买嘛，昨天涨上来我跟你说可以 不需要追，我跟你说一定会有拉回给你买，今天拉回啦，哦，今天拉回啊，昨天追的就套啦，是不是，哦，那今天拉回选后还有给你上车的机会，那像这样子的股票啊，我告诉你啦，都不会是 10%、20%， 你可以赚那 10%、20%， 那不好赢嘛，像这样子的股票基本上我挑给你的都是 30% 以上啊，为什么我的绩效里面不会有那10%、20%？很简单的一个逻辑嘛，你去赚那个钱不好赢啊，啊，讲真的，去赚你10%、20%我都不好意思讲，那算什么，那算什么绩效，那不算绩效啊，好，那所以我设定的一定是 30% 以上，好，30% 以上，今年一样我们会一档一档像去年一样把它填满，好，那我希望怎么样，我希望这些未来的每一档都跟你有关系，好，那行情呢选后如果修正你不用去担心，好，我刚讲过了，行情在修正的时候一定会怎么样，一定会出现新的机会，哦，那新的机会好的股票我带你赚的都是波段 30% 起跳的股票，哦，那各位我们有一个专案给你，哦，帮你去把握这 30% 的起跳的股票，然后再给你一个什么 30% 的优惠折扣，哦，让你一路发，然后呢选后获利继续爆发，哦，你现在打电话进来或者是你现在看到屏幕右方的 LINE，哦，你加 LINE 留言，费用我会直接先折扣给你 30% 的折扣，哦，总之一句话，你相信我就对了，哦，相信我好事就会发生在你身上，好，我们先休息一下进一下广告，啊，那告诉各位什么样股票你该避开的你还是要避开，好，我们先休息一下进一下广告马上回来，好，欢迎各位继续回来现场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涨什么，今天大盘小涨，那今天就是有撑啦，一低开有人撑盘，但是只是撑盘，撑盘跟拉盘拉抬是不一样，那盘面来看一下，电子反而怎么样，反而今天没涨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涨最多的是运输类股，好，那运输类股涨就一定看好吗，各位今天大涨就看好吗？你认为大涨就看好吗？我在这里跟你讲过，空间有限，对不对？好，我昨天讲过了，有阳明的，我在这里叫他卖，哦，阳明的，哦，2609，我们昨天看过了，我都不讲了，对不对？1月8号嘛，我说这要卖又掉下来，对不对？哦，现在这个叫什么看？这个叫怎么看？这个叫怎么看？各位看行情要从大格局去看，不是看这一段。从这个大行情来看，这一段叫做反弹，
它不是走多头趋势。那如果说你要从更小的趋势去看来讲的话，来，在这里，这个叫做技术性反弹。好，那为什么技术性反弹？我在这里跟你讲说空间有限，它有过，没错，没错，但是有很高吗？没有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打下来这一段，这个叫转弱讯号。好，这个叫转弱讯号。什么叫转弱讯号？好，如果你想学习的话，好，我们有两堂的课，两天的时间去教你，好，教你主力的手法，拉高进货。好，今天有一档股票拉高进货，我说的也是倍数的。好，这个到时候你就知道说，你会知道说为什么那是拉高进货。好，去年很多像安国也是。好，那今年安国哈，那华府这个都是拉高进货，有拉高进货就有拉高出货，好啊，有拉高也会有主力洗盘，好，那有转强转弱，好像这个就属于转弱讯号，好，这个叫转弱讯号，这个到指数也好，股票也好，通通适用，好，那到底怎么看啊？怎么去找标股？哦，我们有两天的时间呐，好，两天的时间。好，两天的时间，好，2月24号、2月5号就只有一班哈。我已经2016，已经七八年了，八年没开过课了。哦，那这是八年后的第一堂课，那以后应该也不会开了哈。所以想真的学一技在身的人哈，那可以来报名哈。那我们课后我们说过了哈，我们会互留电话，终身辅导。好。所以选舵趋势，选舵趋势很简单。你手上有股票的问题啊，一定要搞懂，哦，趋势对不对？哦，很重要啊。怎么看趋势？让我来帮你来，我们来看一下。这是一月份呐，好，一月份加入的陈先生，哦，他手上有几档股票，好，那我们拉进来看看就好了。哈，他大部分都是 AI 股了。哈，这个我都有写，哈，都有写相形正常、相形正常、相形正常。好，我们看最后一档，星星，1月2号，好，星星。3037，来各位，1月2号，好，这一天，好，这一天，来你注意看啊，我们来看，我说短线面临180块以上密集套牢梯，啊，上涨空间有限，反弹卖出回收资金，我问你，对还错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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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每个人都会跟你讲涨的股票啊，跌的嘞，会跌的有人告诉你吗？啊，该避开的风险要不要避开？所以我说大盘在涨，但是呢，有的股票在跌啊。那像这种风险，你需不需要避开？别人怎么想我不知道啦，但是就我，哦，最起码我在路上，包含我说过了，我去做个身体检查，医生看到我，他也是叫我杨老师，人家尊称一人老师，我就认为说。老师有什么责任？第一个传道授业解惑，对不对？第二个我认为怎么样，不是说哎，每天告诉你可以买啊，赶快去买，不是，你该避开的风险你还是要避开嘛，是不是？好，哦，这个是我认为我会去帮你做到的事。为什么要这样子做？大家赚来钱都是辛苦钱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哦，所以我说啊，股票你选对选错，那个命运会大不同。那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去看趋势的，没关系，你把你的问题交给我，让我来帮你。那有机会的股票，该避开的风险我们避开，我们是不是有钱？有钱去把握什么更大的机会？你只有避开风险，你才能把握机会啊！那好的机会，我当都帮各位准备好了。我说过了，目前手上倍数股的有三档。去年我抓的倍数股好多啊，广明。倍数金像店倍数，然后那个广达股价涨一倍，我们赚三倍多。那我去年能帮你抓20几档，今年我认为今年的机会比去年更多，可以找到更多港股票。这个眼明手快168专案就是要帮你找出来的，最其实怕最基本的起跳都是30%先定位。好，时间的关系，跟各位讲到这里，祝各位周末假期愉快，我们下周再会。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